为什么这只鹿不逃跑？影片中这只鹿已经与狮子持续4个小时的奋战，此时的它已经全身伤痕累累，筋疲力尽。在这场大战中，聪明的狮子竟然知道要正中要害的攻击鹿的脊髓，这使鹿完全丧失行动能力，任由宰割。眼见自己的身体被狮子一口一口啃食，疼痛已让它绝望到连叫都没力气叫了，更别说站起来抵抗。可怜的鹿临死前绝望地想：妈妈，我已经尽力了。